那怎么了？就说你说的对呀、啊嗯。我怎么说的对呀、啊？咱们两个人是半个同行啊。怎么讲的呢？这半个同行。你是说相声的。对呀、啊。我呢，比你这个行业呀、啊，稍微的高上了那么一捏捏。怎么就高上一捏捏啊？你看不出我这我这个小模样往那一站，你看不出我干什么行业的吗？哎，不要说我纹眉的事儿啊。看不出来我是干嘛的吗？看得出来。干嘛的？您跟全聚德颇有渊源吧？这个说的话里有话，好多朋友都不明白了。怎么？全聚德那是弄鸭子的地儿啊！我跟那有啥？最近身体不太好啊。这跟身体有什么关系？什么呀？我已经很多年不干那个了。不干哪个？做烤鸭呀。经常烫着我的手，最近我已经不干那个了，身体不太好。你确定有这个烤字吗？我确定。行，好好好。怎么样啊？看不出来您是干嘛？看不出来啊！看不出来，别瞎说。哦，告诉告诉你。您说说吧。把你那个眼儿给我瞪大点儿。这叫眼。我北京人，走儿化音。那没有这么走儿化音的。好好看看我，我是一个戏子。这么自豪吗？怎么了？这是好词吗？这怎么不是好词啊？过去旧社会对演员的蔑称才叫戏子呢。好话，我就等你这句话呢。哦，旧社会对演员的蔑称，嗯，现在是旧社会吗？新时代还是的呀。嗯，我更正一下。怎么说？这可是个好词啊。啊，什么好词？老话怎么讲？怎么讲？婊子无情，嗯，戏子无义。哦，说的就是咱们两个人。要不就说你一人好不好？你二者兼挑。我是那个戏子。哎，我不是婊子啊。你也别侮辱婊子。谁知道了吗？不是您怎么着？我唱戏儿的。你唱戏儿的？对了啊，您唱什么剧种呢？国粹。哦，就京剧。啊，这么说您是个京剧演员。嗯，可以这么说。但是演员这个词儿啊，说的貌似有点大。嗯，我不敢当。哦，那您是艺术家，要不要点脸呢？哎，唱了京剧还要什么脸？不是应该说了相声才要什么脸吗？不是，这咱们算同行、啊，没有这么说的。京剧表演艺术家就是阁下，阁下是说对方的。因为我们这个行业就是打小学艺啊，所以不容易啊。学习的时候没有好好学习。哦，那跟我们差不多。嗯，我们因噎失学。是我们单位那个就领导，嗯，就当那个领导，他们家就最高学历就初二，他们家俩坎儿，一个初二，一个1.7米。我跟那个领导能聊到一块儿去啊？这是你这身高够呛啊？是吧？还比他们高点。是吧？我太高了，1.9米大高个儿。什么叫1.9米？啊？怎么着？您是什么唱戏儿的啊？京剧不要脸艺术家。什么不要脸？京剧表演艺术家呀，就是我呀，就是您啊。喜欢京剧吗？喜欢呐。听说过我吗？没听说过。见过我吗？没见过。这小姿色，哟，还挺好。慢点拍，这小姿色没见过吗？后面新来的朋友见过我吗？没有。可以理解。啊，可以理解，我知道是为什么。为什么？因为近几年啊，我的演出啊，基本上没有在内地的市场。哦，我不在内地现演。那您在何处丢人？话里有话。您说什么叫现演？现场演出，表演。对了，哦，啊，我不在内地。哦，那您都哪儿啊？我都国外。啊，国外。现在因为京剧我要送出国门嘛。哎呦，好啊。我都在国外演出。都哪儿？啊，去的地儿多了。啊，比如说，阿富汗，叙利亚，伊拉克，那些就欧洲一带。您说这几个国家哪个也不是欧洲？怎么着？这不光语文不好，地理也不行啊！把地图传一下嘛，传也传不到欧洲去啊！还是唱歌吧，国外吧，国外国外那一带，让他们欣赏一下中国的传统艺术。哎呦，这看有人看呀！哎呀，
好家伙，我一向场，现在真的，我不太理解这边的观众。国内的你怎么叫一向场呢？就是一上场啊。嗯，国内的观众现在比较拘束。哦，怎么叫？头几排的还都是老观众啊，后几排新观众都拘束。我一上台，哟，这是谁呀？这是哪位表演艺术家呀？就是，我应不应该给他鼓个掌？我纠结啊，我应不应该给他鼓个掌？哎呀，都这样。嗯、我在我们那边唱京剧、嗯、但凡是个角站在舞台上、哦、根本没有掌声，那你有什么可自豪的呀？但凡要是喜欢你啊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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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然后呢就哎，在我们那儿的好角儿、照片都跟墙上摆着，那是见不着真人这个、我在我们那还唱的算是最次的。哦，那您侥幸活下来啊，不容易，不容易，不容易啊！哎呀，啊，怎么着啊？看你这意思，不太相信我能唱啊？嗯，压根就不信啊！要不要切磋切磋呀？我还切磋切磋？对呀，啊，可以呀，改天吧。改天怎么着？改天上家去。哎呀，上家去，这秀色可餐的样子，我怕我找不着你们家。我告诉你，你家就打打打打打啊啊！不是，这在国内是这样啊，在国内啊，到家去，到家去，然后那个拿出几个京剧的老唱片啊，然后咱俩这边放着老唱片，沏上两杯咖啡，哦，哎，咱们两个嘴对嘴，别动，嘴对嘴要干嘛？说戏呀，嘴对嘴口传心授说戏呀，那别嘴对嘴呀，那怎么着？后脑勺对后脑勺，不是还得拿个镜子互相看着对方吗？面对面。哎，那样离得太远了吧？哎，对对对，行啊，甭来这套，行不行？不上家去干嘛呀？今儿就这儿吧，在哪儿啊？啊，今儿就在这儿了，在这个相声的舞台上唱个戏不太合适吧？合适啊！你们这么快就想进入主题了吗？啊，还有三场，可以呀，来吧，可以呀，啊，行了，那咱们唱了，唱。唱一什么呢？哎，您挑戏，别让我挑戏，怎么着？你挑吧。为什么呢？我怕我挑的戏你不会唱，你就挑一个就得了。啊，我挑一个。嗯，好，咱来一回《黄鹤楼》。哎，什么？黄鹤楼？黄鹤楼是报的那个。你问他干嘛呀？你我看他们挺诧异的，我也跟我说错了。啊，不要，要咱换一个。你别换呀！你换了就是不对，就节目报错了呀。好，咱来一个珍珠山，咱来一个珍珠山，啊，就是黄鹤楼是吧？啊，你乌羊洞吧？别，这你听我的，嗯，我觉得黄鹤楼还行。啊，黄鹤楼这我多少我在国外这么多年我了解，啊，大伙儿都知道，嗯，这个是三国的故事。哎，但是有一点啊，嗯，这黄鹤楼这个戏很大呀，啊，你唱完了以后都春节了，谁听啊？那很简单啊。怎么样啊？掐去两头，不唱当价了。哎，那咱还唱什么呀？你说呢？我说就掐去两头啊，咱唱当价西湖。哪儿？从这个刘备过江起到张飞闯帐止。刘备过江，嗯，张飞闯帐。对了，哎呦喂，大西湖，哎，连肉都没有。哎，哪个西湖？不是丑菊那湖啊？丑菊哥的名字怎么着啊？这个湖啊，哎，来吧，啊，来，咱就唱黄鹤楼。那咱分一分人物吧。分一分人物，对，好，我听您的。好，是分一分人物啊。哎，这么着，我先挑好吗？您先来一个，再来啊。我刘备。你刘备？嗯。那我刘褥子。啊，那我要你沙发。电视机给我留下。空调我要定的。DVD 我可以还给你。冰箱我也要。女孩给你，男孩归我。然后呢？嗯，咱俩离婚来了。那怎么了？你不是刘备子吗？我什么叫刘备子呀？你留的谁呀？我刘备，刘皇叔。行，现在还看那个呢？什么年代了？我告诉你网址，三W。谁呀？啊，哪有网址啊？这就什么呀？什么都不懂啊？怎么了？我们这是汉左将军，宜城亭侯，领豫州牧，皇叔刘备，刘玄德。家住山西蒲州解良县，嗯，三弟姓张名飞，字翼德，家住涿州范阳郡，嗯，
后续四弟姓赵名云，字子龙，家住真定府常山县，破战获胜，后称为常上将军。至今因长坂坡前一场鏖战，他赵云单枪匹马闯入桃林，砍倒八条马落在山中，堪堪废命。那曹孟德在山头之上点一穿国小将，拨盔拨甲拨旗高，坐骑拨龙马，手持亮银枪，施展员勇将，心想。我若收服此将，何愁我的霸业不成？心中便有了爱将之意。暗中有那徐庶保护赵云，那徐元直进了曹营，一计未现。今日一见赵将军，马落陷坑，堪堪被命。狗子，丞相，莫非是不是爱上赵云了？哎哎哎哎哎我让你被扒着赢来了，是不是？我介绍一下这个剧情吗？我用你给我介绍剧情吗？咱说到这儿了吗？他不就分人物吗？是啊，我得介绍你是谁呀、啊？我是刘备呀、啊。大爷姓刘，名备，字玄德，家住大蜀楼桑。二弟姓关，名羽，林昌，家住山西蒲州解良县。三弟姓张，名福禄。这是张九南的爸爸，是不是？太臭了吧！我就说一刘备啊，我说了一个刘备，我刘备啊是啊啊，姓刘，名备，字玄德，到这儿就可以了。你住哪儿？我哪知道我住哪儿？家住哪儿？你说哪儿？大树楼桑啊！哦，你有一个弟弟二弟，啊、姓关，名羽，字云长，在我山西蒲州解良县。三弟姓张，名飞，字翼德，家住涿州范阳郡。后续四弟也拦着点我，姓赵，名羽，字子龙，家住真定府常山县。好累啊！破战获胜，后称为常胜将军。有弟弟，来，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！反坡前一场鏖战，那赵云单枪匹马，看到大军的势战，我说。何愁我的霸业不成，心中便有了爱将之意。暗中，我师叔到底是让不让我拦着呀？拦着呀！谁使完了这么矮？哎，你也拿前列腺说会儿吧，一会儿。啊，我让你背这个来了是吗？不是您，我怕后面的新来的朋友怕不明白呀。行，嗯，明白了。都知道吗？都知道。知道。你开了静音了是不是？行了，啊，行，不知道。我就说我是刘备啊，记住了就行了，知道就得了。大事、啊，行，别上这楼了。哎，这么着，您来那个主角，五句话我还得来主角呢。来主角，谁呀？诸葛亮。哎，啊，这我知道。对，姓朱，名葛，字子亮。哎，父姓诸葛，我知道。字明亮，字孔明。夜观天象啊，知谁在尿炕？就是关牛海的新歌尿炕。老板在尿炕呀、啊？废话，有没有夜观天象？有夜观天象。他是军师，对，他的老大是谁呀？刘备呀、啊。家住大蜀楼桑。二弟姓关，名羽，字云长，家住山西蒲州解良县。三弟姓张，名飞，字翼德，家住涿州范阳郡。后续四弟姓赵，名云，字子龙，家住真定府常山县。你们等会儿把这腰带给解了呀。腰带给解开了，累死我了！这个，四弟商量去。后边我还得改一个人，谁呀、啊？张飞。
分什么，就是让你再来一个，来吧。我知道，我错了，我不应该说张飞，姓张名飞，字翼德，家住涿州汉阳郡，结果房塌了，张飞也死了。怎么着？啊，不背了，太累了，不背了。我也不应该做这个事儿，哎，确定不背了，确定不背了，确定不背了，嗯，啊，那我就不让赵云出来了啊，对对对，可以有赵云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啊，我觉得三个人物已经很多了啊，三个人物够了是吧？我赶不过来了，赶不过来，主持人也来不了了呀，啊，我来俩，您来一个，我就来一个，您来一个，我俩，你别提这名字。名字叫军师啊，军师叫军师啊，军师，他的主公是啊，不知道，一会儿进入剧情再说吧。啊，进入剧情就聊这个了是吧？啊，对啊，我就是一个刘备。哎呀，大树楼桑，行了。哎，我刘备和张飞，刘备张飞，哎，我是这个诸葛亮。好嘞，我还有军师，哎，怎么着？分完人物，分完人物了，往后搭个桌子。哦，唱戏之前要搭桌子，哎，搭桌子。但是这个今天我帮不了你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分给我的人物是谁呀？谁呀？诸葛亮。嗯，各位们都见过。哦，诸葛亮在《三国演义》里面是怎么上场的？怎么上场？坐着轮椅。我是摇着一个木质的木头轱辘的轮椅出来的，人家叫四轮车。啊，对，四轮车。但是我是摇着出来的。然后呢？所以说，我帮你搭不了桌子。如果说你这个诸葛亮摇着这个啊，到两军阵前，看见司马懿了。一场无情的大火，烧毁了我的军营。一场无情的铁棒。哎，咱们要不把上酒器换回来？把上酒器去吧。给我点鱼吧。啊，我自己搬吗？那我真想帮你搭吗？不啊，自己来。呵家这爷们，哎呦，这爷们儿。哎呦，同志们加把劲儿啊！行了，这您牛那劲儿还是背背八个屏吧。不背了。啊啊！搬完桌子了，是搬完。这是为了分出前后台了。哦，怎么说呢？桌子前面这是前台，桌子后边是后台，那边上场门，这边下场门，基本的一个戏台的舞台调度。舞台调度啊，朋友都看明白了吗？没有。没有也就这么着了吧？哎。怎么着了吧？基本的舞台调度，基本舞台调度。好的，好的。好，然后呢？咱们这个没有锣鼓家伙，没有锣鼓家伙，咱们拿嘴学。我拿嘴模仿啊，拿嘴模仿。您上场，我打家伙；我上场，您打家伙。太好了，哎啊，还需要什么吗？咱就穿这身吧，就穿这身上。哎，就穿这身。这也临时没有地儿换那个戏服去了。哎，这还戏服啊？还戏服叫行头。是不是？说行头话你不懂。就嘿嘿啊，就这样吧，就拿这一桌子了。啊，我来把椅子。嗯，还需要一把椅子。哦，好嘞，哎。我差这么半天没给你岔开是吧？我腿好酸啊！哎，你这么着，把你那个四个轱辘拆了，就有椅子了。哦，还摇一会儿，摇一会儿。你确定你要摇一会儿？我可以做一个两个轱辘的啊。还做一两个？哎呀，腿好酸呀！哎呀，让我诸葛亮搬椅子，怎么可能的事呢？不可能的事儿啊！啊，好啊，没想到刘备家住大树楼桑这么有劲儿。搬完了，搬完了啊！嗯，归后台。别这样啊！我打扮打扮呀、啊。你还打扮打扮？我这不像诸葛亮吗？啊，简单的打扮打扮呀。哦，你这什么呀？这是。哎呀，这都是蓄谋已久的啊！蓄谋已久。你找什么呢？您这儿，嗯，这个我简单的打扮分一下人物。哦，好啊。这个带这个目的是什么，知道吗？您说说。因为诸葛亮都知道，诸葛亮要带着他的八卦金。哦，我没有带。啊，今天作弊成样，这就是诸葛亮的帽帽。诸葛亮带一条傻鱼上。什么叫傻鱼？这叫鲨鱼。也不知道谁做的傻鱼，知道了吗？
来吧，好好好，来。最后来，最后来了，我上场您打架吧，是吧？哎，你上场我打架，哎，我上场呢，啊，你上场我打架，好嘞，没问题。
刘备要枪毙。山西蒲州解良县，三弟姓张名飞，排长吉凶，排长吉凶，暂住涿州范阳郡，后续四弟姓赵名林字子龙，暂住镇江府山阴县，过两年复职为朝中将军。太累了，你要背啊？我没有背啊，我给你加油，我没你没给我加油啊？那你干嘛要自己说自己是皇上呢？我来了刘备，我当然是皇上了。对呀、啊，那是不是家中大顺头？我不算了，不说了。好了，你就是皇上了。来。啊，明白了。啊，先生。啊，皇上。啊，皇上。别叫皇上，叫主公。行。啊，先生。啊，公主。啊，驸马。啊，娘。唱什么桑探母啊？可以啊，桑郎探母吗？四郎探母不是色郎探母，你这几个也无所谓的事儿啊。什么叫几个？就是四郎探，不是四郎探母。咱唱黄鹤楼。黄鹤楼来呀、啊！那怎么出现公主了呢？是你说的公主。那你再好好来呀、啊，主公。来来来，我知道了。啊，先生。啊，公主公。此番东吴过江之时，你把姑害苦了。谁害你了？哎，张小白，你有事说事，谁害你了？我招你惹你了？啊？你伤不伤心？我顶着给你挡凉快呢。啊？不是你害的我。谁害你？你找谁去啊？诸葛亮害的我。你找诸葛亮？你跟我说得着吗？我哪儿找诸葛亮去？你爱哪找哪儿找去。你来的谁？我来的是诸葛亮，我来的诸葛亮。来点诸葛亮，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哦，嗨，是我这个剧中人害的您这个剧中人啊！太对了，我以为是您老嫌我唱的不好呢，说害。是是是，啊、我提醒你一句 啊，你戴这个也不妨碍薅头发。我看就没有这个必要了吧？一定要注意啊，一定要记清楚啊！好好好，你有理解这个意思，这是和谐相处的前提。行，好嘞，好嘞，好，明白了。就诸葛亮人物，哎，啊，好嘞好嘞，来开始来吧，您这啊先生啊啊，诸公，此番东吴过江之时，你把姑啊害苦了，不是我干的，别说出来，怎么着啊？打架啊！扛啷子嘞嘞，扛啷子嘞嘞，扛啷子嘞嘞，扛，心中恼恨诸葛亮，扛，力比孤王过长江，扛，龙潭火穴。不去闯，
知道你鹏鹏吗？干嘛呢？那鹏鹏干嘛呀？废话呢？什么话？说话说什么？山人送鹏鹏。哦，明白了，山人总闯完这一个呀。龙潭火穴不去闯，山人送主公，分明是送孤王去见阎王。是山人送主公。免。山人再送主公。免。山人再送主公五点儿，你一点儿也不要送了。你干什么呢？你干什么呢？废话，你送完送一遍就得了。那你说那怎么着？该你唱了。那刚才谁说的我唱，你打架伙了？那你别送的没完。你打架我不自然唱了吗？唱的那得唱的那得唱。心中恼恨之火燎，唱你的孤王去过江，唱龙潭虎穴不去闯，山人送之过免。免什么免？我这个车是木头的，我就承不住你。废话，我怕你碰瓷儿。你怎么动作这么快啊？我教教你什么叫标准的碰瓷儿。啊，你动作太快了，你这，你干嘛打我？多新鲜，咱俩刘备送刘备呀、啊，这不挺好的吗？真假刘备 cosplay 呀、啊？哪有这么一句？哪有这么一句呀、啊？哪没这么一句啊？唱诸葛亮的词儿啊！我唱诸葛亮的词儿，多新鲜呐、啊！如果说我没有猜错的话，诸葛亮应该有四句唱吧？有啊，嗯，我这个在国外待时间有点长了，好，您能不能稍微提醒一下我呢？合着您不会呀？你说你这话说的，我不会，我敢跟你上台我唱吗？会呀、啊，您唱啊。那会不就唱了吗？那不还是不会吗？不是不会，忘了？没有，那是想不起来了。这不一样吗？这不是不一样，忘了是全忘了，想不起来就是你提我就有啊，还得提醒啊。对呀、啊，好、啊，你试试，走一句啊。嗯，主公上马心不爽。主公上马心不爽。哎，我有钱来了。哎，二句呢？二句，山人八卦秀内藏。山人八卦秀内藏。哎，三句，蒋琛且做中军帐。哎，我想起来了啊。第四句，等候涿州一德章。还是这人。对不对？打架吧，没问题了，大哥，一打就会了。扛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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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主公上马上马心不爽，那山人把马袖内藏，将身且做且做中军帐，等候涿州一德章。我的心的不得你的可得的不得心。是这个调吗？怎么了？节奏慢了吗？快一点好不好？快点啊！来呀！好，来啊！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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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！好，尽量强一点。嗯，行了吗？去，快快打架吧！扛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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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扛！一夜。
这干嘛呢？刘儿，咱唱戏不是演唱会。再说了，您这样上弹吉他吗？这上诸葛亮从四轮车上站起来。双山人八卦秀内藏，将身且做中军帐，等候涿州已得仗。好，这不是传统，这不是太平歌词吗？你是说相声，我忘了。会不会点别的呀？什么呀？二黄会不会？好，你的眼神告诉我你不会。啊，二黄，二黄多简单，黄什么调来着？弓上马，心不爽。这说就明白了。看，你唱。哦，主公上打家伙，螳螂子我打。打呀！你打我，打我干嘛？我叫安琪拉，我叫安琪拉。平时我很地瓜，但千万不要别碰我的布娃娃，不然就让你们好好看看我的黑魔法，保证只要一秒就可以让他死全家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怎么了？我就死全家？怎么了？报名就报这个呀？安琪拉，安琪拉，诸葛亮。你拿电风扇按几个？大家，诸葛亮啊，诸葛亮是吧？太美了！我叫诸葛亮，坐在椅子上，手拿破扇子，当好你打仗，坐。来。近前来，怎么了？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我刚才坐那，对，什么声音？张飞来。谁呀？张飞。姓张刘飞。下去涿州范阳去。后续四弟姓赵名元字德福。能干嘛呀？背呀，让你看前面，别看我，别看我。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。好，继续往下背。那赵云单枪匹马。闯入桃园，看到大渡两百，多说三条马路线，更是堪堪北明。那曹孟德见一川博小将，不会过甲，过去高度，急破龙马兽使，练银枪，实乃云勇将。心想我若收服此将，何愁我的霸业不成？心中便有了爱将之意。暗中我那徐庶保护赵云，快点，别走了，来，快点，拿着呀，你不用掌声了，快点。那我也不想拦着你啊。老辈子不是包袱了，赶紧的，心找命运之主吗？好，来。别背了，别背了！哎呀，您怎么说呀？来这么个人物呢？怎么来这么个人物啊？就是该张飞来了，该张飞来了，张飞来了，张飞呀！对，大黑眼。对，那我要不要躲一躲？不用，我这轮椅送好。不用。打家伙，打家伙，打家伙。哦，好嘞。山人诸葛亮，我叫于德章。坐，带领操操贼。
不用看了。你要玩，你要玩。我觉得不错。你不用傻鱼。唱不唱？给个理由唱不唱？怎么打的家伙？啊，一而再，再而三，没完了是吗？啊，我这么弱小的身躯就让你推死了是吗？啊，你还弱小的身躯啊？啊，好家伙，刚才那样，哎呀，要不是你胳膊短呀，我就完了。怎么着啊？干嘛呀你？你说干嘛？我怎么了？哪打错了？张飞唱唱打小锣啊？那打什么呀？快家伙，急急风啊！急急风怎么打呀？司机头出场。我问那司机头没有？司机头完了，改急急风，别将别知道吗？那你说改将，你干将将，对不对啊？放开口，不能唱，哇呀呀！我傻鱼呢？来呀！我刚才后边说的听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蹦蹦跳，哇呀呀，都记住了。好嘞。哎，我最近好像忘了，我这车还能拉闸子。最后一次机会给我捡回来，自己捡。好。哦，我刚，刚才说的没听见是怎么着？告诉你，到台口蹦蹬仓啊，哇呀呀的，蹦蹬仓，哇呀呀，记住了没有？蹦蹬仓，哇呀呀。对，这就做不了了。我光想将了，来吧。能气死谁？傻鱼啊，真勤奋。骂死你了，骂走了，骂死你了！你都骂干净，我骂什么呀？我骂打架伙！啊，老子来扛，老子来扛，老子来扛！心中恼恨只容量，咔！做事不与谋商量，咔！怒气不恶气，保障冲啊！扛，老子来扛，老子来扛，老子来扛！只过两个，我记得，别忘了搁哪儿了，就搁这儿，还能再找一回。好，我挡两回了，我都注意到你了，来吧，开始。